Hello， 大家好。空调器里面的微处理器，它有3个要素，我们必须要满足这个条件。一个是供电，像这个 CPU 它的供电角42角，这里必须要有正5伏的电压，这是供电。第二个要素是复位，第3个要素是时钟型号。这3个要素就是判定控制电路是否正常，是否满足这个条件。使空调器控制电路正常，需要向控制电路输入相应的这个控制信号，其中包括遥控指令信号和温度检测信号。可以通过检测这些信号来判断控制电路输入侧是否正常。在微处理器输入信号的电路当中，我们看这一排都是传感器，上面这个叫做室外温度传感器，第2路是管路温度传感器，第3路是变频压缩机温度传感器，下面这一路是变频压缩机排气口温度传感器。那么如何判定这个微处理器的正常工作与否？我们实际上呢，就可以用这个万能表借助万能表就可以判定它的这个工作状态。首先我们要用黑表笔接在这个微处理器的地端，这个就是零电位，然后用红表笔去测试每一路的这个传感器的这个点。那么这个点上呢，它就必须有一个电压值，这个电压值反映的就是输入信号到位与否。有输入信号了，那么它就表现为有电压。如果这个电压值是0伏，那么证明前面这个电路就有问题。所以我们通过这个万能表这个电压测试法就可以判定这个微处理系统是否有问题。好，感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